红红的气球，亮亮玩丽丽的气球，一不小心气球飞走了。红红的气球摇着圆圆的身子，慢慢飞高了，飞远了。亮亮问丽丽，气球飞走了，你会生我的气吗？丽丽笑着答，我们是好朋友，我才不会生气呢。我猜我的气球是去找新朋友了，他把太阳当红气球了。阳光下，两张笑脸就像红红的小气球。